一开始的时候是先做个方块哦，然后那个方块要切割，大概就是200公分乘以320公分乘以120公分，这个我不会记起来的啊，我现在是这个讲义里面的。OK，所以弄出一个方块，然后方块它的 dimension 在这里哦，所以200，这个是320，OK，然后 Tab 键120。OK，然后这边呢，它的 segment 就是切多少块嘛，这个你 Max 学过啊，反正你学过什么3D 软体都有这个东西啊，30，然后看不到它切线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在 Display 这边呢，会有一个这个选项可以选，你就看到它切几块哦，所以刚刚调的是这个，有没有？这边就 Ctrl Z 回去，因为等一下这个方块要变形了哦，然后再来它需要倒角，所以必须要 Go Fillet 倒角。倒角要倒多大嘞？你爽就好了。哦，在这边呢，我觉得切3差不多了，因为3的话，我觉得它效果看起来就是有倒角，OK 啊，不要切太多，到时候线太多，到时候可能会疯掉。哦，然后再来呢是改那个中心点啊，改中心点这件事情呢，我看哈这边是不是应该要先转这个Make Editable？如果你学过 Math 的话，就是它的模型要改点线面都要先做这个嘛，变成可编辑嘛，对啊，对啊，就变成可编辑，然后再来改中心点嘛，哦，中心点的话，Enable Axis 这个大概是要启动中心点，然后要移动中心点哦，有一个是改中心点的工具，我看哈、哦，这挖里我们在我看，哎可以动，所以这个没错。所以这边呢点一下，哎，所以啦，这可能要在 Alt 加中键移一下，跟玛雅 Max 差不多了哦。然后这个再关掉吧。所以现在应该这个模式下，这个关掉应该我试试看，对啊，就会整个动，对，没错，Ctrl Z 回来。哦，所以先做到这里就好，来。